个是颧骨有力突出，女人在颧骨有力突出，她当然攻击力十足啊，不只是口头的攻击，肢体的攻击，甚至像我们刚才那个同学，也就算是一种媒体的攻击啦。哦，这种攻击是他不能受人家欺负的，他忍不住的，你还想欺到他的头上来啊？他没有先欺负你就够了哦，你还去惹他？好，这个第一个是颧骨，第二个这也是一样，差不多是这种形式的，嘴巴大，眉毛浓，这种表示他个性反应非常的激烈，非常的强烈的。不是都能忍忍忍，没有，古时候我们叫我们要忍，他不会忍的，他马上就发火，马上就表达出来，也不怕人知道，就是我啦，我想打你啦，我要揍你啦，哦，直接就嘴巴大，眉毛浓，哦，这种个性激烈的，哦，这种就是刚讲过热闹有余，但是精彩不足，精彩的要下面这种比较有勇无谋的啦，这种是属阴的啦，勾心斗角，招式阴柔的，从中背后来捅你一刀啊，有的又不知道怎么来的，你都还不晓得，报复力十足的。好，这也是我列出两项人像特色。第一个呢，就是断眉，眉毛断了，天生断的，后天受伤的比较不论啦，天生断表示他天生的个性的问题，天生个性就是这么怪异的。那么三白眼又是的，三白眼是报复心很强，不择手段。我们讲三白眼的报复呢，又不太一样。那三白眼的报复，它不是当场的，当然也有可能当场啦。通常它可能会隔一段时间，一个礼拜、一个月，甚至隔一年、两年。哦，他最后哦，慢慢沉得住气，哎，沉得住气，慢慢把这个气氛弄起来，整个事件都配合得很好，砰，打你一击哈，再打下去的。哦，这个三白眼，怕怕。那你就不要去惹啊，你就不要去惹这种的啊，所以不能惹。这种就可以写编八点档的剧本的了哈。对对对。好，下面还有一种也是差不多一样，就是睫鼻闲针鼻。这个睫鼻是阴阳怪气，就是他想的很怪，你不知道他想什么方法来防不胜防的。那至于闲针纹也是一样，他是出怪招。他的报复方法就是你完全不知道他怎么来，可能从同事，从刚刚讲的媒体也算，或者我们下面可能还有更多的故事，这个可能都是从那个各方面你想不到的方式去报仇，去报复的。不管哪一个格局里面有二一、二三、二四、二六、二七、三零、三三、三四、四三，有这些笔画的人呢，他做事情都会比较冷静一点，而且他很坚强很勇敢。你知道很多人碰到人家来，不要说小三啊，你要跟我吵架的时候我都会害怕，就有一些人他是会害怕的，就是他冷静处理的能力是弱的，他没有临危不乱的能力。但这些人呢，他的冷静处理事情是好的，他是能够面对突发起来的事情。有一些人呢，如果小三找上门的时候，他会怎么样？一哭二闹先上吊，就自己先搞乱自己了，他没有那个冷静的头脑可以去面对这些。但这些人他是比较有办法的，比如说你抱个小孩子来，他会觉得说，那我一次跟你买断，你要多少钱我一次给你，你不要再来找我老公了。但有一些人不是，有一些人是回去处理自己的老公，但是他这个呢是先面对对方敌友，就是说先面对小三，我如何先把小三的问题解决掉，我再来回来找我家人算账。但是如果没有冷静头脑的人，是回家先乱老公的，这样懂吗？他是先乱，但这个是我先把外面小三给处理掉。你不管你用什么方法。那还有就是说，我们另外有一种地格，我们讲过地格有二一、二三、三零、三三，这种呢都特别特别的容易有这种三角关系的介入，所以这个要小心一点。像盈盈你就有两个，你的本名跟你的本名跟你的那个就是有对到这两个，你三二跟二三都特别的容易有产生这些三角关系，这我们常讲过。那为什么盈盈刚刚在处理这小三的方式跟别人不一样？有不一样吗？你是不一样，因为你是百般的去忍耐的，就是说当你是因为你三十二加到二十四，三十二加到二十四的人，如果你不愿意放手的事情，你是绝对不会放手的。除非这个离婚是你由你决定的，但是如果由对方出错的时候，你会百般百般的去原谅他，去包容他，然后哪怕一直小三一直找上门，你也会很有智慧的一直去对应他，但是你不放手的时候，
对方是永远没有办法跟你离的。但是哪一天像你这种的话，哪一天当你不要的时候，你放手的时候，对方跪着求你都没有用的。嗯，所以你这个就是在婚姻里面你不愿意放手，所以你就会一直去包容他，一直有冷静的头脑去面对这个小三。所以有时候我们小三找上门呢，一定要有这种临危不乱，然后有智慧不退缩的女人就能够去打败他。但是很多女人为什么没有办法去打败小三？因为当小三一进门的时候，她就开始自己就乱掉了，整天哭啊闹啊，情绪不稳定，所以她就没有办法去面对这些。所以能够面对小三的人呢，其实她的智慧都是蛮高的。但是不管有没有对到了，我们碰到这种事情的时候还是冷静一点处理，其实都可以把它处理得很好的。落在牡羊座的朋友，好，我们说呢，勇敢放下，然后呢会继续前进我们的人生。好，牡羊座这种星座的特质，其实他们有可能什么，在进入婚姻的时候就带有一点点的冲动，会觉得我真的爱了，有感觉了，我们就结婚吧。然后在一段婚姻当中呢，种种的挫折，种种的这种挑战，其实牡羊座的人他们会用一种没关系，兵来将挡，水来土掩的态度，有什么样的困难我会去克服，会去努力。好，廖老师是太阳牡羊的，其实带有这种特质，就是说他们基本上本质是会尽一切的努力去克服种种的困难难关。但是牡羊当他真的到了某一天，他觉得如果我的努力已经没有用的时候，我的努力已经不会再改变的时候，他们确实是可以勇敢的拿出勇气放下，因为他觉得我未来还有其他的人生要过。好，所以这是牡羊座的一个特质的。第二个呢，我们说是水瓶座的女生。好，因为呢人生在世呢不应该委屈。确实水瓶座很多是这种不婚主义者，也就是说他们其实比较在意是个人的这种不管自我成长啦，自我的空间，这是很多水瓶座的女生年轻的时候都有这样的一个态度。我们可以谈很久的恋爱，我们可以互相爱一辈子，但不一定要进入婚姻。好，这是他们的一个观念。也就是说当水瓶真的有时候进入婚姻的时候呢，一个也可能是冲动，再来就是他们也是想清楚了，觉得我跟你在一起，我可以有我们的快乐会大于我觉得婚姻给我的束缚。好，会因为这样的原因进入婚姻。但是就当哪一天水瓶座他觉得一样，婚姻这种考验跟我们这种单身的时候是不一样的嘛，他们觉得如果在婚姻当中我很像是一个什么被关在笼子里的金丝雀了，会觉得世界这么大，为什么我会被局限在这里，种种的这种限制让水瓶会觉得有点没办法呼吸了。这时候他们就觉得说，我人生这么长，世界这么宽，我不应该要局限在这个地方。所以他们确实会有这样的一个勇气来结束婚姻的。第一名呢，我们就说是摩羯座的女生，因为一别两宽，而且呢可以各生欢喜。好，我看一下宇文的太阳摩羯，廖老师其实月亮摩羯有这种特质哦。我们先讲二三名这个星座，他们有可能因为某一个事件或一个突发状况，我决定我勇敢的走出婚姻了。但摩羯不一样，摩羯当他们这个在做出这种结束婚姻的决定之前，他们绝对是经过这种谨慎的思考的。像宇文说嘛，这个你已经做了8个月的婚姻諮商了。好，而且做完諮商之后，当我们下了决定，这是一个两个人的共识，很务实的一个决定之后，你还做了这种离婚的諮商。很多摩羯在要离婚之前，他们会把这种我们两个的房产怎么规划、怎么分配、财产、孩子未来的婚这种教育都先规划好了，他们再做出决定。我小孩子，我还先把我自己的存款定存解开，存一笔他们的教育基金。我说，我还跟孩子的爸爸说，那是送给孩子的礼物。我都对。因为我只就是我前夫非常负责任，就是他会负责孩子的教育费，但是我还真的想，我说以防你有些状况，我说祝你飞黄腾达，你有状况的时候我这边会撑着，我先把这笔钱存好，然后我就专心的抚养我生病年迈的母亲跟我自己的生活费，我帮你把后我当你的后盾，就把孩子的钱也帮你存好了。我的确是非常实际层面的考量，他不会就说我会照顾你，我会照顾孩子，但对摩羯来说，这样的一个承诺，他是认真说出来的，他觉得这个不够可靠，他会用很实际的方式来做。另外一种摩羯就是他们比较会是那种，可能对方的就公婆啦，公婆已经照顾圆满了，送走了公婆之后，小孩拉拔长大之后，像我们讲很多年纪有一点的
摩羯会觉得七十几岁了，可是我觉得我不想要待在婚姻里了。很多人会说，你都这年纪了，哎呀，你们就这个互相容忍一下。但他们这时候就会有勇气，我不要啊，我已经尽了我该尽的义务跟责任了。我觉得我人生最后这种灿烂的时光，我要留给自己。所以他们会有这样的勇气，在这个另外第二个时间点走出婚姻。好，其实也是这个蛮有勇气的，提供给大家参考。好，谢谢老师。